纯洁的女人。苍风，没关系，你把我杀了吧。我要是杀了你，还不如先把自己杀了。不要再拖拖拉拉了，一旦我失去耐心，谁也别想活着离开这里。关雨天，你这禽兽不如的家伙，有朝一日我要将你碎尸万段。逍遥郎，你再啰嗦，我先杀了你。等等，好，我决定。的人就是你关雨天。严苍风，你太自不量力了，你以为拿着凌霜剑就能打败我吗？我可以选择同归于尽。哼，你省点力气吧。你要知道，我全身上下没有一点破绽，没有缺点。是人就会有破绽，那你说我有什么弱点？你的弱点就是人前行。